中央气象台寒潮暴雪大风3预警齐发，9省趋势有大到暴雪，局地降温16摄氏度，0摄氏度线将压制广东。2023年万亿 GDP 城市出炉，总数达26个，山东3个，浙江、福建各2个，广东4个，输给江苏5个。除夕2月9日当天，多地可以领证，但2月14日情人节应在春节假期期间，所以不开展婚姻登记服务。北京多所高校放寒假不必校，部分明确面向社会开放，游客可按规定通过预约登记、刷身份证等形式入校。法官：微信红包并非转账，产生纠纷后或被认定赠与，无需返还。21日下午，重庆一下水道被小孩扔鞭炮后发生爆炸，井盖炸飞数米，官方有儿童受伤。台媒传太平洋岛国图瓦卢大选后会与台当局断交，岛内网民：台外事部门可解散了。内塔尼亚胡重申，并未向美方做出同意建立巴勒斯坦国的承诺。印度内阁部长将在印缅边境修建围栏，阻止缅甸人自由越境。当地20日下午，巴西与秘鲁交界的边境地区发生6.5级地震，暂无人员伤亡报告。当地21日，俄裔医疗包机从泰国起飞后，在阿富汗坠毁，机上共有6人，其中4人受伤，另外2人是否身亡尚在核实，初判为发动机技术故障。美国会禁止五角大楼从6家中企采购，这是试图进一步推动供应链与中国脱钩。冬季风暴持续袭击美国多地，已造成至少83人死亡。俄媒当地21日，顿涅茨克遭乌军炮击，已致25死，至少20伤。袭击使用的是西方提供的武器。俄媒泽连斯基已决定撤换乌武装部队总司令扎卢日内，乌方一切目前只是传闻。乌媒或为西方要求